据说一辆加长版劳斯莱斯失控挂在悬崖边上，这时突然一只鸟飞累了就停在了车子引擎上，就会直接导致车子直接失去平衡，让车子就直接掉落了悬崖。这在现实生活中能发生吗？今天留言三人组就来验证这则留言，因为亚当和夏娃曾经尝试过普通的车辆，发现单单使用1-2只鸽子的重量完全不能够让车子失去平衡，于是他们就加大力度，增加了鸟的数量。很快在车前盖快要铺满的时候，一辆普通的汽车终于掉落了人造陡坡。而这次的测验，他们决定使用加长版豪华轿车，因为这种加长版的设计能够加大摆动的力度，从而更容易掉落悬崖。同时这次试验将在真实的悬崖绝壁中进行，所以他们并不打算用真实的鸟类，决定使用人造假鸟，而且标准为陆地上最大的飞禽。托瑞先用沙袋进行填充，然后加上头部身体上的羽毛，再进行一定的装饰。但是为了防止一只飞禽的重量不够达到豪车掉下悬崖的效果，格兰他们又准备了一台几十只火鸡释放装置，只需要拉动绳子就能够释放想要释放的火鸡。一切准备好之后，三人开着豪车来到了合适的实验场地，也就是采石场的一处真实高耸的悬崖。不过在把加长豪车放上去之前，他们需要进行一定的豪车重心测试，在和木板上检测完之后，要先贴上用于标记的黄色封条，然后把2个可怜的假人兄弟放入车里，并且使用工具将车辆平稳地放在悬崖边上后，就可以使用装置扔下一只巨大的飞禽在车前盖上。但是似乎对于一辆车的超大平衡维持力来说，并没有多大的影响。于是他们直接把许多只火鸡扔上豪车的车前盖上，增加其晃动的程度。可以看到，随着火鸡的落下，豪车的后轮逐渐有上升的趋势。于是他们不断地加大火鸡的用量，终于在用掉20几只火鸡之后，外加1只巨大飞禽，豪车终于笔直地掉落下悬崖，并且直接摔成重伤。从现场的状况可以看出，里面的2个假人不太可能会存活。车前盖上的人造飞禽如果会飞，应该是能够逃脱摔死的命运的。可惜在出生的时候，他们就并不具备飞翔的能力，于是只能随着豪车一同坠落深渊。由此可见，无论是加长版豪车还是普通的汽车，都不是1-2只鸟就能随便摆弄的，他们需要很多只鸟才能打破一辆车的平衡。我是但丁，我们下期见。